凌驾一切的战力。你在哪里？在哪里等着你？我也在厕所吧。六，这跟韩服就是不一样了。韩服的人不敢专草的。我自有安排。诺克萨斯即将崛起。给压压经验嘛。不要犯任何错误。你他妈闪现，他妈的，还他妈拍我一下！喜欢拍，当个老实人不好吗？当个老实人。我抱你带啊，这个。不老实，这山羊不老实，玩的有点激进。哎！杀出一条血路。好打的，我没有时间陪你抓他呀，抓他太浪费我时间了。这个号输两把了，得稳着打，认真玩一会儿。从不后撤。Enemy rampage。哎，我你妈！我的目标很明确。现在勇敢的心还怎么得？不知道，没了解过。我不怎么充皮肤的。把他搞把黑切，说实话这波我要预判闪现的，还好我又没预判。又想跟拉夫那一波一样，又想预判闪，那屌毛他妈又……哎，我搞不懂这些人。
从不后退。怎么来了个辅助啊？来了，机会来了，这是终结。三杀 ，OK， 这就是重要的环节，知道吧？OK， 勾引波挖掘机，看他来不来。开个一塔。经济拉满，回家出血手。放永恩餐。OK， 这就是节奏点。过不来了。这队友太笨了。第一天回去，没办法，扛不住。第一天回去，我觉得没有血手，差个血手，不用开的。差个血手，我操，这把很难赢。嗯，勾到了个我最怕的。来，跟我打龙，我打龙，我骆驼打龙很快的，可以打。只能在那看，先走一步，罗罗玩手续。这个血路不要提啊，不要浪费大招。拉他拉他拉他，他死了，妈勾他，我真他妈操了，谁能杀我呀？哎我操，我这大变操作，不行不行，我这操作拉碎拉化了，这不影响不大，影响不大，还好，有点大变了，我操，这不，好攻，我没大了，不行，没大也一样冲，冲不了了。没闪，好轻松啊！
这个塔不能拔了，走了，溜了。他没铲呀，怎么了？挖机器肯定在阴能。自重 ，nice， 脚惨了。光宇差点血手了，不过无所谓的。拿巧的，拿巧的。他被豹女标了一标，强行让他们过来打团。我们现在拉龙拉得很快，开大给鸟盾。乱了，他没踢的。开了。打龙五杀呀，哥们！凌驾一切的战力。这就是我的对手吗？钢铁烈风，游戏时间到了。怎么掉两个经验啊？皮肤，我操！千人狂澜，来一块转盘吗？操，这么砍了，我没抓加速器吗？这皮肤好容易卡敌人啊，我操，受不了了！别一闪，别一闪！他根本也不闪。消失怎么这么好打呀？天哪！我是来赚钱的。打的他妈但凡。没了。十天后都没有寒服还你了，我感觉我炸鱼他妈比打寒服人气高，我不知道为啥。这是接球，
被封了，没搬十几天呗。怎么可能永封啊？又没拍到 Faker， 对啊，又不是 Faker 举报的，拍到了谁？一个 BRO 的斧子，现在只能先打单子了，十几天之后再打的。交个一都能交到我外星 Q 上，你也是逆天的。他让我休息十四天也有好处，我跟你们讲，但我心态可以调整过来。这样我现在就容易调整过来，搞不好老子一十四天回去之后一鼓作气直接冲上去了。摆烂不被封号，但我能把牌直接选走了。我排到个摇 CK 一队子，你去查战去吧。有一把我把装备全卖了。我卖装备的那一把辅助是摇 CK 的首发辅助。我不会全力付出。我操，好鸡巴爽油，老头受不了了。我操，好鸡巴爽。我操，老头怎么能这么爽啊？要说我把把完韩服有个老头，我线上优势就不会那么一点点啦。结束 Q Q 拉满了。赛子妈没有老头爽啊。赛子轮赛子妈哪有老头爽啊。最菜的都不炮车型，这
这怎么老是第一个是落爆啊？我操！他直接把老头踹了一下。韩国是异地，怎么分你运气？那不都亚洲人吗？